欢迎来到 Miki 的频道，台湾男子跟台湾面线的频道。大家好，你猜到我是谁了吗？今天又要帮懒鬼 Miki 介绍的是在台中逢甲大学前面的10万客，这里竟然有面线，在 Google 地图上找不到。他还有卖其他的典型早餐，这是波鱼买给 Miki 吃的面线。他说一早就有面线吃，很棒吧？这碗大肠面线能有香菜跟9层塔，是中等勾芡，汤头稍微有点味精感，单纯咸味，带有醋味，些许蒜味，大肠有嚼劲，卤汁适中。因为是整碗走清淡路线，的确可以当早餐吃。如果加辣会更合 Miki 胃口一些。整体而言，是一间如果早上实在是很想吃面线的时候，可以藉此稍微解馋一下的店。好的，以上节目就到此结束，欢迎按赞、订阅、分享。我们下次见。下面又进入了杂谈的时间，这是 Miki 前阵子在 Netflix 看了日本沉默动画的心得感想。我想要聊一下，因为我刚刚看完那个 Netflix 里面的影片啊，叫做《日本沉默》，还蛮有感触的，就想要稍微讲一下。这部片有10集啊。然后它里面的话就是在描述未来的某一个时刻啊，日本因为地壳变动的关系，那就整个沉没掉了。那里面的主人公一行人呢，就是遭受了一个各种怎么讲求生的过程。然后有些人，我这样讲会不会爆雷啊？我尽量不要爆雷啦。就它里面就是很多人因此而上升嘛，那我就会觉得说，哇塞，这片让我看的蛮心情纠结的，因为有些很多电影啊、影片啊，通常那些人物都会有所谓的主角光环嘛，那有主角光环就通常不太会挂掉。自从那个权力游戏开创了一个那个主角去死的那个先例之后啊，我觉得好多电影跟一些影集啊，里面的一些重要人物都好容易就挂掉啊。那《日本沉默》这部片就让我感觉说，里面有好多死亡，但他这部片里面想要表达那种死亡的感觉的话，确实蛮能够冲击到我们的内心啊，冲击到我的内心啊。先让我喝一口酒再继续讲。因为日本人就我所知都是蛮敬畏大自然的，因为他们毕竟是在一个地震很频繁的国家嘛，那所以说他们对大自然的那个所接收到的那种震撼的感觉呢，可能是其他国家没办法体会的。像我们台湾也是蛮多地震的，但是没有像日本的这么频繁这么严重，所以就可能没办法像他们那样就比较不会像他们那样有那么多的感触啦，我觉得。那为什么会想要讲一下这部片？当然不希望日本沉默啦，日本算是我最喜欢的国家了。全世界我最喜欢的国家是日本。不管是他们的文化啊，还是他们那个待人处事的那种礼貌啊，还有他们的一些，甚至是这个电影这个影集里面，它还有很多自省就是他们觉得自己批判自己日本人的一些作为啊，各种，还有他们的一些坚持啊，就是自己批判自己，我觉得蛮不错的。当然我有认识的日本朋友啊，他们在日本，台湾的朋友在日本打工旅游的他们有跟我说过，就是其实他们在日本啊，你当消费者是一回事，那你今天如果是当服务的一方呢，那其实又是另外一回事。就是他们那些人啊，蛮讲究。简单来说，就是你在那边享受他们的服务的话是会很好，但是如果你要成为他们的一员的话呢，你会非常辛苦因为他们的要求很高，而且他们有很多美感。所以说有时候就是我认识的台湾的朋友在那边就是遇到了蛮多挫折的，甚至有一个女生跟我说，她被客人就被一个日本人说，你到底会不会讲日文啊？然后她就觉得很难过，因为她就觉得说，我现在不是正在跟你讲日文吗？然后那个女生她日文真的超强可是她还被这样质问，她就觉得很挫折。所以服务业，你在日本当服务业
跟你在日本，就是你在日本工作跟在日本当去在日本做消费是完全截然不同的两个世界啦。我觉得他们有他们的一个坚持啊，他们会觉得你应该做到什么程度。那这个影集我其实觉得蛮喜欢的啦，它里面有蛮多生死啊，然后人性啊，然后一些不好的部分，那也有很多很正面的啦，然后有一些鼓励的地方，我觉得蛮好的。你要说它有点小小的狗血嘛，确实也是啦。然后我忍不住会觉得这女主角真是一个瘟神啊！这样骂她对吗？但我是觉得说看得有点气啊，就觉得这女主角真可恶啊！这是什么恐怖的那个邪恶诅咒在她身上？唉。那整部片来讲，我觉得算是蛮好看的，就是真的会让你一部接一部忍不住就把它看完的一个片子。它也有自己的画风，因为它画风也蛮棒的。可是我觉得它配乐实在让我觉得太糟糕了。它的配乐很烂就是噔噔噔噔噔，就是疯狂重复这个噔噔噔噔噔。我听到我就觉得好烦哦，就是我受不了，我就觉得够了吧，不要再播这个了。就是对我来说就是蛮折磨的，觉得实在不妙。那整体来说是不错的片啦，推荐给大家看。没看过的人可以上回去看一下这部片。然后这件衣服是我妹买给我的，她从以前到现在总共买过2件衣服给我，这是第2件。第一件是一个彩虹的衣服，然后那件衣服的话我也穿了好久，穿到后来是非常非常泛黄，然后好像被染色还是怎样，反正就是已经不能再穿了，最后才丢掉了。然后看完那部电影，看完那部影集之后，我觉得能够感受到的就是真的就是活在当下，然后好好的珍惜身边拥有的一切，因为有一天有可能有一天这一切都会消失的，所以你就是必须要好好的把握当下，去珍惜你拥有的一切。大概就是带给我这样的感受咯。拜拜。